全新雪碧加茶，透心凉爆茶爽。本节目由巅峰爆爽合伙人雪碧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懂音乐的潮流玩家乐宝啤酒首席特约播出。全新雪碧加茶，透心凉爆茶爽。本节目由巅峰爆爽合伙人雪碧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懂音乐的潮流玩家乐宝啤酒首席特约播出。在这一轮里，我们可以登上名人堂，坐上名人宝座的，到底会是谁呢？各位，请看大屏幕。遗憾的，但是我也登上去了，不是？我还做了一下呢，还有光打在我身上，我还在上面跟师傅庆祝着，还跳舞来着。168还是有点太高了，单票170，有可能是输在方言，一方言那种横空出来的，还是很不好，很难弄的。对，让我们恭喜 Repeater， 感谢。Repeater 现在可以分享一下此刻的心情。来这个节目之前，没有人或者我自己都不会把我和中文说唱名人堂这几个字挂钩。我可能今天唱了一个我在这个舞台上只会唱一次的题材，然后拿到了这个位置。但是我想对我自己说的是，我没有觉得我已经达到了所谓的名人堂的标准，所以我在后面的每一轮我会更加尽力，我会用全力去守住它。感谢你们所有人，感谢。来吧，加油 ，Repeater， 守住你的位置，但现在可以坐到你的位置。上去了就别下来了啊！我觉得我离这个 title 还很远，但是这次我看到了一个抓手，这是一个我往上爬的机会，我要用全力来守住这一个来之不易的位置。我们这一组，我觉得 Rapid 上面他没问题，对，特别是在他唱出给至亲的歌的情况下 ，Rapid 的舞台非常的走心，在我的这个就自我陶醉的这个严格的选拔里面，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他就值得上去。Rabbit 放在哪一组他都会是这个票数，哪一组他都会登上名人堂。我觉得 Peter 现在应该压力挺大，他应该是如坐针毡，而且我觉得他应该会成为众矢之的，大家都会去逮着他薅。加油吧！我希望他能做主，但是我也会这个虎视眈眈一下。我觉得实至名归啊，但是我觉得既然 Rabbit 那能登上，那我也不遑多让，我也觉得我有这个实力了。让我们恭喜名人堂争夺赛第2轮获胜者 Repeater。掌声啊！给点掌声！回来了！我这个结果我认。帅一点，168，哎呀，太强了！耶啊！好，开始最后一组了，来吧。最近在看世界杯直播，这网可千万别掉链子。哎呀，放心，阿杰，你现在用的是中国移动5G A 网络，相比普通5G，速率更快，时延更低，高清直播零卡顿，看世界杯稳定丝滑全程。哦，确实丝滑哦。
拉进度条都不带卡顿的。这下可以安心追比赛了吧？可以，你这是给我安利专属的观赛 buff 喽。好网络选中国移动，稳稳的观赛体验。来。公布名人堂争夺赛第3组，小白、功夫胖、Melo、亚米。赵硕，有没有悬念？我只想踢黄国兰，更凭本事了。可以啊。全力以赴。他们3个都蛮强的，但我也不能摆烂，我还是要拿出自己绝对的实力去做这个舞台。我也想去看看山顶的风景。接下来抽第3组竞演顺序。第1位，功夫胖。第2位，亚米。第3位，莫龙。小白。啊。第4位 Melo， 请4位即刻前往舞台，开启对决。加油！放心。加油！耶！棒兄弟，踩点！这4种最大2个人选就是 Melo 和胖哥，我心里面可能是 Melo。加油，功夫！我要看到你的上。我觉得是功夫趴，我也在他上去之前我说一定要站上去，加油！我第一反应应该就是功夫胖，他本来在我心里也是名人堂位置的人。相对于资历和纸面实力和现场的能力以及歌曲的储备来说的话，我觉得功夫胖压力相对比我要小一点。Let's go！ 加油！有请功夫胖、亚米、软币小白、Melo。首先把舞台交给功夫胖，旁边靠你了，CS 有荣光，战斗胖上线了。加油！这首歌是我当年第一次参加新说唱，唱的60秒，它叫《离骚》。他这一场卯足了劲了，胖加油啊！我希望这首歌能够激励到我，也能够激励到那些差点失去梦想的人。我陪你走3关，我陪你闯刀山。8年前，中文说唱刚刚被大众接受的时候，它是一个被误解、被贴标签的一种文化。在2000年前，屈原也是因为流放被别人误解、郁郁不得志的情况下写出来《离骚》。我觉得正是因为屈原的不妥协，才会有《离骚》。也正是因为我们的不妥协，才会有现在的中文说唱。我们的文化不只是来自漂洋过海的街头，我们的文化，我们的根是来自于湘江水、洞庭湖、汨罗江。这首歌就是像江水的淤泥里面捞出来的一把宝刀，上台的时候你就知道宝刀未老。他们对你批判，他们说你极端，他们怪着这个音乐的疾患，他被现实迷乱，就算没人平反，你仍然是我的另一半 ，baby。为你走3关，我陪你闯刀山，我为你走3关，我
陪你闯，陪你闯到山。轮回响是那种尊重胜过了奖章，是雄鹰就该向着那最灼热的骄阳。是什么把我们催眠变沉默的羔羊？是赛亚人就必须要和他做个较量。别给太多高光，别给我太多包装，自然滋长着土壤，嚼着最初的糟糠，想从地底发光，从巷子里飘香，当着伴奏敲响，化身起一个肖邦，让这余音绕梁。音乐带来平和康阔，让这旗帜飘扬。迷途的人不再走错，就算真的被降，重担越高，摔越重，我们依然还记得心里最原始的痛。如果说我的人生都被别人掌控，那还有谁能够说出自己真心的朗诵？如果真的这是最后一枪，让我来当中，至少消失的时候，我还在做着这场梦。他们对你批判，他们说你极端，他们怪着这个音乐的奇怪。他被现实迷乱，就算没人平反，你依然是我的另一半。Hey son， 为你走，为你走三关，陪你闯，陪你闯到山。我为你走，为你走三关，我陪你闯，陪你闯到山。我是无锡。And we straight out the underground， 触底在反弹，酒醉烈血最烫，驻地在南蛮，兵来了将挡，背后是湘江，神情也气爽，心脏法律的光，路还在走着，就算惊喜在脚上啊，步子被扯着，但是声音仍响亮啊，不只为胆量，这次为了自我保障，未来孩子的思想才是地球的宝藏，今世或者前生，不求逆转乾坤，兄弟我们全人，不分姓氏年份，前世或者今生，同路人靠缘分。365个夜晚追寻着宝莲灯，不小心掉入了历史的漩涡，一路颠簸，敲击计时的电波，应付的一切对我真实的解剖，在欲火中重生，在世俗中解脱。这里骗子太多了，辨识不多了，都在一个院子不说，因为面子在搁着。见识再多，我们也坚持该说的。来这里你还听到这件事不说的，电子更重了，没有本质的提高，更还在这呢，没人帽子换礼貌，就算被石头压得我被石头也双手提交，阐述我生命意义写下的离骚。明天还要奋斗，我踏着惺忪的岁月，我想要寻到燃烧着10岁的沸点，除了写歌词，其他都是几乎不能自理。才发现我说的诗人就是镜中的自己，说了数不清的诺言，从没兑现。沉浸在自己的枷锁里，哪有高低贵贱？那些人把艺术家和小丑放在一块，艺术家变成了木偶，所以参加手艺比赛。我只想要火前站稳脚跟，我只想再和homie们一起和现实较真。世人的灵魂流离，找不到一个依靠，真人的游戏继续，唱完了我就peace out。我只想在幽魂面前还能够站稳脚跟，我只想再和homie们一起和现实较真。世人的灵魂流离，找不到一个依靠，真人的游戏继续，唱完了我就peace out。有多少艺术家写满无知的作品，却没人记住他？满世界的高楼，没一座能庇护他。生活欺负他，他继续做自己的梦 ，and be go on。有多少艺术家写满无知的作品，却没人记住他？满世界的高楼，没一座能庇护他。生活欺负他，他继续做自己的梦 ，and be go on。And the beat goes on, and my life goes on. The war is yours, nah, cut that. The war is ours, baby. 这个世界是我们的，去冒险吧。震撼！哇，这开放，帅！我操，两个人听得嘶喊泪啊！哇，你知道，文字真的是有力量的哦，那些词，又是把回忆击中到我了。湘江词王嘛，不愧于这个称号。就他穿的那个3级甲披我身上，他的歌词也可以击穿我，我就给他这么高的评价。他的歌词一点都不像 AI 写的。胖哥太惊艳我了，我是节目的忠实观众啊，我看过他18年的60秒，我觉得是完全进化。去重新看那段词的时候，我完全沉浸进去。他最后把那个 The word is yours， 他把那个 y 给扯掉 ，The word is ours。
那个时候我觉得整个舞台的立意都完美。这首歌是真的是为中文说唱去发声，代表他们这种以下犯上的一种意念和心态吧。我觉得人在穷的时候是最有浪漫主义气质的，那可能是 rapper 走起来之后也在寻找的某种状态。胖哥很厉害的就是他好像一直有这种状态，在一个水泥搭砌起来的高楼大厦里，我依然拥有自己的诗人情节，那个是很帅的。来，20秒钟的时间，计时开始。我这不要投，这条帅，很帅啊！害怕害怕，这我感觉其实跟风格没有关系，到底就是是不是害怕，你能感觉得到。我投给了《功夫胖》这首歌，它词填得很满，但是一点都不乱，词写得非常的好。这首歌确实有回忆的成分在，经历了10年之后，能在这个舞台上听到这首歌，我非常感动。他的词，我觉得大家都有目共睹，这个现场能力是无话可说的。歌词里面有一句，他们对你批判，他们惯着这个音乐的习惯。录节目到目前为止，有很多各种批判的声音，不应该去定义说唱。说唱就是一个要表达自己内心想法的东西。胖别展示的是对中文说唱最纯粹、最值得的态度。离骚这个就是我们当初喜欢中文说唱最真实的原因之一。这是一首非常值得称赞的歌，他无论在什么时候都没有忘记自己的经历、自己的兄弟。他是一个很重情义的人，所以这首歌无论是写词也好，或者是他的现场能力也好，都非常的稳，很能打动到我。投票结束。有多少艺术家写满了屋子的作品，却没人记住他？这句话我听着 DNA 动了。胖别刚发这首歌的时候，我就很喜欢这首歌，所以这首歌我肯定投了。谢谢。我很喜欢功夫胖哥的歌，然后我也会去很仔细的研究他的词，然后我发现他的每一首歌，他的每一个词，当我去仔细的阅读的时候，都会带给我相同的震撼，所以我觉得这一票我必须得投他。胖别这个歌就很经典，然后很有力量感，很感染力，投了。这个歌词挺有态度的，然后整个的状态对我来说挺有冲击力的，很爷们儿，投了。谢谢。请看第3轮的第1位功夫胖最终的投票成绩，请看大屏幕。我是很认真对待这场比赛，我想进入名人堂去证明自己。164票。有点高哦，哇，好高！哇哦，胖哥这个票数太高了，但是我不管，只要有机会我就要冲，多高我都得打。既然都走到这儿了，肯定得奋力一搏。这咋打呀？这里只有一个想法，我要舒适一搏，迎难而上。赢了，进了。这个也不低哦。这个应该很难超越了。164，这个很高哦。主要这个太经典了。对，164基本稳了，我觉得稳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其实我演完的时候我就没有任何想法了，我在真正的意义上和屈原的那种感觉同频了。哎呀，兄弟，你这号装备这么多，搁哪来的呀？哎，这是我在盼知 APP 上新买的宠品号。哇，这交易能靠谱吗？放心，盼知有海量精品号源，直接一键高配开局，购买包赔服务，找回全额赔，安全感拉满。这说唱要 real， 玩游戏也得 real。没错，交易上盼知，又快又安全。酷，我火速下载。接下来把舞台交给 Yummy。世人都赞颂白蛇为了许仙赌上1000年的修行很痴情，可是我在想，为爱这么不顾一切的奔赴，甚至妥协乃至痛苦牺牲，真的值得吗？我不认为。
我觉得爱别人首先要好好爱自己。这首歌叫《问爱》，它是以青蛇白蛇的故事为背景创作的一个粤语说唱，主要表达了对情感的那种潇洒的态度，以及在一段关系里面以愉悦自我为第一原则的一种 vibe。做自己特色的东西，我也希望观众能感受到。这次就让我特别开心，可以有这个机会够到去打名人堂的资格。世間情為何物，緣生緣滅，難捨難分。一寸光陰一寸金，浮沉過氣飲，他朝一別兩歡各自行。荷花已謝，他不會等。我修煉500年後離開峨眉山，因為鍾意 hea 頭姐姐嚟到人世間。聽講天師法力無邊都難，過程關我哋，偏唔想要變個人人咳相為玩，一味分兩支，條線執於手，初計塗胭脂，碎步柳腰柳，白素正提倡許公子貪佢老實忠厚，但唔知條語上勾容易難得手，學人講嘅學人跳舞我玩得幾個人，後尾七情六欲有啲嘢要神，嗰日遇到個位做好事都有佢份，我諗住撩下佢，但姐姐話唔好諗，千祈唔好掂嗰啲冇情感，樣樣都啱心水對象幾難揾，識講大話，識人識恨，仲要識嘆，做人真係難，個頭咁多花神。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緣生緣滅，難捨難分。一寸光陰一寸金，浮沉過氣飲，他朝一別兩歡各自行。荷花已謝，我不會等。由細到大，我哋都親密無間，就算嗌交最壞，第日就會好返。但嗰次為咗個窮書生，差啲走散，千年道行佢都行，好犧牲為恩情，凡人點話？我睇到好多痴情，仲等唔到答覆僵持。為一張紙出對面兩張椅，為一棵樹放棄成個森林冇意思。明知承諾以後實變苦相思，世人葫蘆買啲乜嘢我猜不透，貴人糊塗處處留情我貪不夠，貴人估到溫馨提示睇不受，越動情越多愁，邊個教足智多謀，所以都係做緊一隻精比較舒服，傾得埋就繼續，隔就掟冇撐局，睇佢哋勾心鬥角，亂咁就自己又盲目，男愛不如享受孤獨，梗係啦。問世間情為何物，緣生緣滅，難捨難分。一寸光陰一寸金，浮沉過氣飲，他朝一別兩歡各自行。荷花已謝，我不會等。太特别了。虾米唱粤语真的很适合。是的，对，是的。我亚米完全是一风格来了。哎，哇，这个太帅了！主要是他跳舞跳的也有寓意，对，太帅了。哎，你们都是蛇那一挂的，都是蛇的。你们是怎么做到的？我们是蛇帮，我是蛇帮。特别好听这首歌，全粤语，但是我们能听得很进去。它有欢快的情绪，也有缓的情绪，整个歌排的结构特别完整。这是我看过亚米最好的一个舞台，跳和唱都很好。前面你都很国风，但是转到那个boom bap的时候，哎，还是很 fresh 的。之前我跟他交流，我说现在只要一说到粤语说唱，我第一个想到就是你，我觉得特别厉害。亚米是继 Bridge 以后，我第二个看到愿意在舞台上投入进角色的一个 rapper。亚米这个秀是我喜欢的，粤语不一定有重庆话、四川话那么样子的让大家马上能听懂，但亚米已经在找对自己的位置的路上了，而且粤语的平仄、发音那种好听的韵律一点都不输川渝说唱。
他就是把广东话的腔调很完美的卡在了伴奏里面，然后他的 hook 也是非常能够吸引人的，他就把一些复古的那种情怀又带到自己现在一种新的诠释里面，我觉得这个歌非常棒。20秒钟的时间，巅峰财团投票开始。快投！我实话说，现在是目前最完整的舞台，有它的味，有它的味，而且很独特。觉得亚米的旋律特别抓耳，而且他的粤语说唱有那种很 chill 的感觉，他的舞美设计、各种舞台的整体的呈现吧都非常完美。亚米他把自己带入小青这个视角，以一个感情的问题，然后贯穿整个表演作品是很好的。他的这个粤语和这个国风搭起来也是非常的丝滑，非常的好听。在最后他有一段舞蹈，真的像青蛇一样很灵动，给这个舞台也增色了不少。亚米这个舞台是一个非常成熟的一个舞台，不管是舞美以及整一个说唱的 flow 的变换，他的粤语说唱非常的具有技巧，以及呢他每个咬字都是非常的清晰，给别人的整个听感以及整体的一个视觉感受都是双重兼顾的。投票结束，这票我是投给了亚米的。亚米他具备一个很成熟艺人的能力，我会觉得亚米现在用粤语唱其实真的很适合你做这种国风的东西，因为我听过很多，其实国风的东西容易做的就太国风了，就完全跟 hiphop 其实会脱离很远。但是我觉得你的粤语的国风这2场看下来都跟 hiphop 结合的都很好，我觉得是个非常成功的一个作品，所以说我还是非常喜欢。我一整个感觉是很完整的舞台，而且很明显是在姐的那个舒适区里面，所以说我觉得是一个很游刃有余的一场表演，所以我没有理由不把票投给他。谢谢。都知道亚米之前是女团的，对吧？大家对她说唱可能很多人会有些质疑曾经，但亚米你在我心中是最棒的女说唱歌手。谢谢。这首歌的流传度一定会有，我们等这首歌电视机播放或者是流媒体上传之后，大家看效果。问世间那段的旋律，我觉得特别洗脑，而且你在一个最简单的律动中，你的粤语的 flow 整个安排的特别恰到好处，所以我觉得这才是一首好的说唱作品。谢谢。我也投了这一票，我觉得是今天晚上看到最好的一段演出了吧，好听。言之有物，就如果1半以上的说唱歌曲是这样的，就是我跟你分享一下大众感兴趣的情感，那说唱不需要考虑破圈的问题了，它就是一个会被大家接受的音乐。亚米老师一上来还是非常的喜欢这个舞台，一个 boom bap BPM 加一点 trap 加一点国风采样的东西特别好，律动也特别好，然后也特别适合你。我觉得你找到那个粤语的 tone 和那个 rap 的那个 flow 以后，非常游刃有余，也越来越自信了。同时唱的时候，你的舞蹈兼具的也特别好，这个舞台非常棒。谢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轮的投票情况。首先，让我们把功夫胖请到舞台中心。功夫胖164票，让我们看这一轮亚米的最终成绩。136票。谢谢大家。哎，怎么搞的啊？这个很棒，我觉得。主要是观众都没有 hands up 啊，对，票数可能不尽人意，观众可能会有一些人物角色上的偏好，可能会大于歌的喜爱程度。这个票数，我觉得有点低。我在现场听到大家的欢呼和正向的反馈之后，我感觉这个票数应该不会低，可能真的有点听不懂吧，所以在及时的理解上或者是一个传递上面会有一些阻碍。爱他美销量冠军卓奥如母爱般细致入微，分子级自护，简历 HMO 黄金配比，帮助激发免疫球蛋白，
分子级自护，母爱黄金效果。接下来把舞台交给 Run B 小白。我这首歌的名字叫《毕业照》，17年的歌吗？唱过的，17年唱过一个段。这老歌，情怀。其实我想说，这10年真的觉得经历了很多吧。很多观众都因为3年2班这首歌而熟知我。这么多年的颠沛流离也好，还是觉得自己一直被低估了也罢，我觉得可能现在我会更客观清醒地认识自己。我希望这首歌可以对得起这么多年喜欢我的所有粉丝们，也能让那些一路质疑陪我长大的这些人，能够让他们看到，其实他们没有高估我，我一直在很努力的想把音乐做好。让我们把时光机倒回到10年前吧。那个3年2班的小白，今天毕业了。记得自从他离开家17岁起，就像漂泊的纸飞机，他不想活在自卑里，习惯对所有爱的人回避，他只想离开这条路，再也不用回去。Don't wanna back into the zero, mama I can fly。无数个黑夜想要退，却没法让我回。回到17年不顾家人反对，专门离开家那小子什么都不怕，来到了星光美地亚，在街边 freestyle， 不论球场还是地铁站，是没想过能靠说唱去环游东西海岸。还没毕业的你正读着 hip hop 记得地风信，压什么压的低，感觉像患了中二病。告诉兄弟们，你就是做老大的命，两手空空，就是有一种破釜沉舟的。你开始搜索 red flower hair， 把的告示都用力，你说是这种音乐给了你对抗世界的勇气。从街头走到地上，有恩怨有诚意，这条路我们走了10年，并不只是当综艺。想退却，但没法让梦毁灭，书写无解的文化，尽管它不太理解。What you we？Let's run， 掀起不散的波浪，友情不再彷徨，保持嘴角上扬，成双的让他们都得拥抱。这10年我们都变得成熟，不再和世界作对。有的人来，有人走，也难免会有一些错位。有人落水，我想是因为那些欲望作祟。这游戏爬上来并不难，那你守住就背。大部分的人只想看戏，让我们赢在的队里。娱乐的街头，有人商业化，也有人分庭抗礼。让强的人走上来，不配背的也该背。现在终于轮到半壁江，没人需要不配。早已习惯了成年人的游戏，对了后再发起，不要感情用事，这是生意。我不知道是第一名拿的枪，我想喘口气，但我得扛住了我的家人和身后的兄弟。从一起戒的掉成为他不是那个男人的小弟，这一路的跌宕让我用10年拍一部好戏。从来都没忘，我们其实都一样，从台下高举双手，能够渴望到台上。Yo, the rap of China。感恩每一位为中文说唱做过贡献的人，也感谢每一位见证我们长大的你们。他真的很单纯，小白。那通电话再打不通，没有回不到 old days。那些年经过的笑与泪，我像没有错或对。他们说高估了你8年，你站在了错的位置。当这世界对你怀疑 ，Let me show you how。想背后浪，把话全拿回到手上。这样的出现我从来没背离，到今天我怎么会投降？我想是那些过往让我今天变得足够强，那些没清算的旧账，让我来 AB 够笑。Pull up with a 12V， 虔诚的保佑风马都按你马迹，影响过的他们现在慢慢有了影响力。我出生在了7月8 C 的 11 rain on me， 以前的他们寄养你的，现在他们寄养 B。别样的灵魂继续负重，我想那份感动是我们开始的初衷。回到了17年，感觉
像在做梦，谁想毕业潮，你们都在我的身后。黑夜像最真的没法让梦毁灭，书写无解的文化，尽管它不再理解。What you be all that's wrong， 掀起鼓散的波浪，热情不再默默是嘴角上有强壮的，让他们都得眼光。我们一起拍张照吧，无锡。小朋友，我们带回去了，耶！这10年来，谢谢你们的陪伴，然后谢谢你们的支持。我想告诉你们，也许一直以来我都不是那个最有天赋的，但我相信，只要你不忘初心，方得始终。这就是我所有想说的，谢谢你们。回忆杀的很有感觉，帅啊！其实真的帅啊！小白的所有经历我全部都在，我会觉得。今年小白很大的变化就是他放下那种自我的较劲儿，而是真正的在勇敢的表达自己的真诚和内心。我跟小白几乎是重叠的人生嘛，从第一次17年海选，到我们俩20年重新都在同一个时间选择回来，今天我们人生又重叠了，并且他足够成熟的能够好好的讲完我们这一路的故事。他唱到那个第3段 verse 的时候，我们17年的人就这样很自然的就抱在一起了。音乐是个很神奇的东西，它可以让我们穿梭时空，它们可以让我们超越时间。我觉得小白这首歌他做到了，我主观的希望它再更简单一点，越简单越纯粹，越有当年的那个感觉。一开始我就觉得他这个就是那种点子说唱，你就是耍这种小心机就要票那种感觉，但是他舞台展现完了以后，我是能 get 到那个感动。那么接下来朋友们可以开始投票了，倒计时开始。我投了，这个应该跟胖哥不分上下的。完了，小白要上名人堂了。像我这一代人都是第一代新说唱的受众，看到他唱了当年的那2句歌词，就是对我青春最好的一个致敬了。说唱啊，它不是对友谊的告别，而是对青春的致敬。最触动到我的并不是被我们熟知的那几句词，而是他说爬上去并不难，难的是守住这个位置。8年经受了很多质疑，所以我觉得在唱出3年2班那几句的话，是对自己的一个和解。就算有很多人质疑，但是我做我就够了，所以我觉得打动到我。这首歌他第一个改的也很好，第二个他真的就是唱出了他自己想唱的一切。立意很好，但你输出太猛了。哦。感觉让我回到了那个夏天。我有印象，就是当时吃饭的时候都在看这部综艺，妈妈在旁边说：“你在看什么？看那么入迷。”所以说，我就一直在说，就是其实就是回忆杀是最戳人心窝子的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票我必须给你个。谢谢谢谢。我要跟小严说一模一样，只不过没有后面看电视那段。就很有感染力，所以说我投了这一票。谢谢谢谢。没有投票，因为可能我没有参与到你们这10年的过程之中。你如果跟我讲一个你自己就很小的这个个人的情感的话，我大概是能 get 到这个东西的。但是你把它拉得很宏大之后，我会本能的会往后缩一缩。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跟我自己和解的过程吧。那可能我和解了之后，我觉得对于我来说，也就是重生，我觉得也算是一种毕业吧。对，刚好我见证了，所以我还是有被感动到的。然后这票我投了，然后也跟自己如果说啊，就是这个和解了以后，希望你能踏上新的征程。谢谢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有请功夫胖来到舞台，看一下功夫胖的成绩。让我们看一下这一轮
小白的最终成绩会是多少？请看大屏幕。来估吧，140多，140多。小白142票，不好使。我当然希望能够是坐上那个位置，但比起那些，我更想把这首歌唱了。你像我也是这么多年的老面孔了，我觉得只要使尽自己全力，在舞台上不留遗憾，我觉得就是好的。啊，稳了，红哈160。那么把舞台交给这一轮最后一位上场的 Melo。加油啊！最后一场啊 ！Melo 是最后一个有机会冲刺名人堂的人了。我是一个特别乐观开朗的人，但这次我心里面有个坎儿，我有2年不敢面对它，直到这首歌做出来。因为陪伴了我30年的外婆，2年前离开了我，我一直不敢相信，外婆在我生活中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但是她突然的离开对我来说很难去接受这个现实。但是你越逃避这个东西，它就越会在你内心里伤害，所以我就把我对外婆的思念，把它汇成了一首歌，汇成了一朵黄果兰，然后把它写出来，抒发出来。她以前老是问我，说唱明星是个什么职业？我能在电视上看见你吗？外婆，这次你能看见了，希望你在天堂能够好好看我。黄果兰送给大家。你给外婆的怎么那么激动呀？没啥。喂，婆婆，家里我好久没有回了。上星期打球留的伤疤现在还在嘴角。同桌的三娃又买了1辆新的龟壳。他说办赛的时候摩托交给我来委托。你卖的黄果兰，他一燃过载了小法拉利，味道还很香，只是他的颜色差点。对门的江爷爷，你记得俺是找过他儿。睡觉的时候千万关掉天然气的阀门。这次期末考试我得了90多分，没有作弊，有同学还有老师作证。每次上完体育课，经理老是过生，班主任说等我毕业他就能早日脱身。我听妈妈说这周末要去乐山上坟，还是在老地方见桥头的河边上等。你穿件厚的衣服，我感觉昨晚上冷，还小一轮一推得慢点，先把脚杆放稳。盛开的黄果兰，绽放的黄果兰，短暂的辉煌之后就会闭眼。渺小的黄果兰，就像是降落伞，飞再高最后还是回到起点。廉价的黄果兰，普通的黄果兰，寄托了多少人对家的依恋。我带上黄果兰，不舍得上了船，去世界各地开始新的历险。喂，婆婆，这周末我可能又要加班，动物园伙食不错，经常还要加餐。现在是游客最多的时候，特别是夏天，一边是加一边是300工资，该要再选。你卖的黄果兰被我放在了办公桌上，没那么的香了，颜色好像也变了模样。上班的间隙，我也偷偷的练了说唱，幻想着以后我的歌也能够到处播放。新来的领导喊我要认真踏实工作，有很多道理要从报纸和杂志中学。我左耳朵进右耳朵出，全是重复的字，心里想着燕雀安能知道鸿鹄的字。我听妈妈说这周末要带你去体检，你最近脑子咳嗽，零零碎碎想说雨点，医生总是会说一些夸张的语言。我忙完回来带你好好出去耍个几天。盛开的黄果兰，绽放的黄果兰，短暂的辉煌之后就会闭眼。渺小的黄果兰，就像是降落伞，飞再高最后还是回到起点。廉价的黄果兰，普通的黄果兰，寄托了多少人对家的依恋。我带上黄果兰，不舍得上了船，去世界各地开始新的历险。喂，婆婆，这次我绝对不会食言，我买了回家的机票，选的最早的时间，终于能看见你了，我从昨晚开始失眠。脑子里想，时间为啥总是这么值钱？刚结束完了巡演，又签了明年，给你黑你夸下的海口现在实现的非常明显。我小孩准备办婚礼，我亲自写的请柬，就像你说的一步步的走向顶点。但我也会在某些时候不禁偷偷流泪，怎么去承担家的责任，现在还没学会。我知道这是人生必须
要交的学费。我们明天好好聊一聊 ，Just like old days。哦对了，换过来，我揣在衣服里头，新买的香味扑鼻，而且白的晶莹剔透。每次闻到这股味道，我就想起你最喜欢。我准备带到你的坟前，我们一人一串。盛开的换过来，绽放的换过来，短暂的辉煌之后就会闭眼。渺小的换过来，就像是降落伞，飞在了最后还是回到起点。廉价的换过来，普通的换过来，寄托了多少人对家的依恋。我带上换过来，不舍得上了船，全世界各地开始新的历险。盛开的换过来，绽放的换过来，渺小的换过来，就像是降落伞。廉价的换过来，普通的换过来，我带上换过来，不舍得上了船。触及到这种内心深处，他很容易就抵挡不住这个情绪，但我为他骄傲嘛，因为他最终还是扛下来了。在我的理解中，就是情感上的表达一定会是那种深沉的音乐，但是呢 ，Melo 就是完完全全的把我来自 Hairbrush 的那种酷和潇洒的感觉，我觉得他更多的想传达的是，家人我会过得好，希望你也为我开心。我觉得还是蛮帅的，因为我就是不喜欢太过写悲的这么一个人。那如果悲情故事套上一个比较欢快的 beat， 我曾经试想过这么去干，但是我没干出来，Melon 干出来了，哎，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。那么接下来投票开始。他哭了，他开始第一句就绷不住了，感觉到。Melo 这首歌整体听下来，我最大的感受就是白描往往是最动人的。它整篇下来就是平铺直叙，然后语言很简朴，没有多么精致的词藻，多么华丽的堆砌，但是会非常的打动我。加上他的情绪其实总体上非常的克制，但是在他的克制情绪里面，你能感到非常深厚的情感。我觉得他做了一个很大胆的创新，他在一个这么摇的臂上做一首抒情的歌，他很擅长去选取一个小的意象去寄托他的感情。这首歌里面他选的就是黄果花贯穿始终，虽然写的淡淡的，但是能够感受到他非常浓烈的情绪。有点跳，我听不进去，对不对？但我还行，我听不进去，我有点听不进去，我有点听不进去，有点出戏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那 Melo 那个估计也不好吃了。投票结束。这首歌我是投给了 Melo， 因为我觉得有些时候很真诚、很真挚的东西听到了，其实就可以完全抛开一切所谓技不技巧的东西了。我觉得这种东西是最感人的。其实真的差一点就把我唱哭了，所以这票还是该给你投了。谢谢。我投了这一票，因为刚开始讲的时候，我已经准备好听一个悲伤的歌曲了，然后结果完全没想到是这样的风格，不是所有感情都需要那么喷射出来那种歇斯底里那种，我觉得是。为什么选一个这么欢快的伴奏？因为以前他让我回去，但我没回去，我幻想我自己回去了，所以都是很快乐的结局，就类似于喜剧的内核是悲剧，我就采用了这么一个
伴奏来写这首歌。歌词很感人，然后我也投了这一票，然后我还蛮喜欢这种 beat 的，就很摇。但是跟歌词我当时是有点疑惑的，但是你刚刚一解释，也是一个手法，因为其实如果写这种怀念亲人的歌，很容易写的就是太过于情感外放，大家可能听多有点腻。这个形式倒是还是蛮新颖的。谢谢老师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有请到功夫炮来到我们舞台中心，再看一下功夫炮的成绩。我们名人堂争夺赛第3轮的结果马上就要出现了，将会在功夫胖和 Melo 2个人中产生。那么最终的成绩会是如何呢？各位，我们请看大屏幕。勾芡换过来，猜一个152、138，揪出来199就打爆你们脸。有那么一丝侥幸，觉得可能比他高。也不低哦。让我们恭喜到的是功夫胖。能上160的真的很难超越，真的是。不服，这肯定不服。我来这的目的就是爬上那个名人堂。我爬也要爬上去，第一次冲击失败就会有第2次的，你们等着吧。可能他们是按分数分组的，但我并没有觉得我们这一组很弱，我们都在用尽全力去证明自己。对于我来说，这就是我这次来的目的，因为你知道我来自 G Block， 我也来自 C Block， 我的上面有宇哥、有聪哥、有盖哥，我其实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很想证明我自己，所以我非常重视这一次的机会，每一把我都会全力以赴。我要告诉你们，我来自长沙，但是我是胖边，我不属于长沙，我属于我自己，我的灵魂，我的精神，要让整个夏天让所有人都感受到，所以我应该去那里。功夫胖，现在可以去到名人堂属于你的座位，出发吧！我是这条的线里边。我今年从第1期到现在，我也是非常认真努力的，在用我最有战斗状态的歌曲来去夺取这个席位嘛。现在到这个席位，还是挺开心的。好，那我们首轮名人堂的3位成员已经全部产生，他们分别是艾热、Repeater 和功夫胖。从一开始在问我名人堂该谁上，我就说艾热，就实至名归嘛。然后 Repeater 有老一代的六边形战士，就得有新一代能挑起大梁的年轻人，实至名归，没什么可说的。胖哥、C Block 这3个人谁上都正常，对，这是洗不掉的。你洗牌你洗去吧。其实我觉得今年这个还挺，你说激烈吧，挺激烈，但你要说有爱吧，挺有爱。确实，从之前看起来，今年风格更多了。对，大家体系更敢去创新了，并不是打安全牌。没有对，我能什么能赢，什么不能赢，这是好的，就是百花齐放。我觉得艾师傅和功夫胖哥我是在我意料之中的，但是我确实我自己心里也是想到这个我还是挺舒服的，就是 Repeater 坐上去了，我真的还挺爽的。其实有个很好玩的一个点，这3个人都是把 Topberry 打了一遍，然后 Topberry 都输了，这3个人全上去了。对，说明 Topberry 是我们巅峰王座的试金石，谁赢他谁上去。我看到他们3个上去的时候，其实我还是蛮骄傲的。这恰恰不就说明了，只有名人堂强度的 rapper 才配跟我对决。与此同时，我的心里这个冲劲也是非常的起来了。下一步就是 Berry 哥也该上去看看这个高度了，也该上去尝尝鲜了。雪碧说唱巅峰对决2026名人堂争夺赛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。那么接下来下一阶段将开启的是淘汰拯救赛。
14位选手生死一战，各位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淘汰拯救赛，我觉得还挺吓人的。你想要什么未必来什么，但你怕什么，什么一定来。我容不得我胡思乱想，我得聚精会神，专注。这是比赛，毕竟是一个淘汰赛嘛。虽然说要尊重这个游戏的规则，但是呢，还是有一点头痛吧。对我个人来讲，蛮有危机感的嘛，因为我会觉得自己不想再输了。如果在这么早的阶段就走的话，会觉得是一个非常遗憾的事情。腾讯音乐娱乐集团说唱热歌 Top 3即将揭晓 ，Top 3 Surprise 惊喜早安。年纪，但我喜欢的还是便宜，我也不懂是什么原理。Middle child， 你我都是。Top 2签名笔 Rap Peter 吴嘉轩。你说我来见面，说我有创业症，我让市场变胖，蛋糕摆上唱片架，也不是枪，像是行业为我放鞭炮。Top 1 Code 45列居45号蛋壳。网易云音乐热歌榜单即将揭晓 ，Top 3 Troublemaker 麻烦你了，纳奇沃夫、亚米、郭颖。Top 2 Peter Pan 彼得潘 Rap Peter 吴嘉轩功夫胖功夫喷。Top 1 Forever 永不凋零蛋壳 Brian B 白景逸。来网易云音乐全民热推说唱巅峰对决2026歌曲，让好歌燥起来。汽水音乐说唱热歌榜单即将揭晓 ，Top 3 Peter Pan 彼得潘 Rap Peter 吴嘉轩功夫胖功夫喷。不是几个线，不是米和面，不是冰和甜，更不是云和月。Top 2 Troublemaker 麻烦你了，纳奇沃夫、亚米、郭颖。Top 1 Forever 永不凋零蛋壳 Brian B 白景逸。咪咕音乐说唱热歌榜单即将揭晓 ，Top 3决战奥林、李大奔、奔走、Milo、莫龙。Top 2 Forever 永不凋零蛋壳 Brian B 白景逸。Top 1 Peter Pan 彼得潘 Rap Peter 吴嘉轩功夫胖功夫喷。新的愿，那些不在的朋友，天上的人们，我相信他们听得见。万能的淘宝有多能？能淘好货，能点外卖，能订机酒，生活所需样样都能。购物、外卖、旅行，尽在万能的淘宝。本场淘汰拯救赛为个人战，共淘汰5位选手。我就是该打点高端局给你们看看，你们3个跟我去抓你们啊！全力以赴，得杀出来，告诉他们漂亮。哪个是对的？准备亮一下剑，这一剑说不定比艾诗的剑更重。对今天的舞台非常满意，然后可以说做到了人歌合一的状态。一支麦克风，一个 DJ 台，中文说唱的现场被重庆统治。今天我必须要赢！我就是属于这个舞台的。这东西我用不上，也不用我烧。我要活下去，活下去。对不起 Shark， 我没有给你票。没事。前提说一句，我特别讨厌 AI 的歌词和 AI 的音乐，但是我觉得这4句话比你写的好多了。fuck！ 最终的票数，请看大屏幕。欢迎大家开饭了。安德哥，我能打赢你吗？有些人上台就换副脸色，贵子，我好讨厌你，你给我下来！说那么满，容易被反噬。我要死也得死吴嘉轩后头。其实我野心还是蛮大的。你一定得赢呀，兄弟！小老弟，不要老把狠挂在嘴边，真正狠的人是不会这样的。如果能去踢一下管位，我也就拼了，好吧 ？Love， 感谢你们的爱。你的身肉直视。
雪碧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联合微博发起说唱巅峰对决2026舞台推荐活动。上微博搜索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进入话题页参与活动，推荐每期节目中你喜爱的舞台。每周 Top One 的舞台将解锁微博直播或空降等专属福利。巅峰赛事回归，加入爱奇艺 VIP 会员，每周六18点抢先见证说唱名人堂席位争夺战。加入爱奇艺 VIP 会员，每周日12点共同参与赛后欢乐饭局。加入爱奇艺 VIP 会员，每周五12点一起见证新力量强势来袭。上微博搜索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感受说唱舞台魅力。上微博参与说唱巅峰对决2026观后感活动，分享你的节目感悟。上微博参与说唱巅峰对决2026舞台推荐活动，解锁更多节目惊喜福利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，解锁100种追踪方式。你的私人定制尽在爱奇艺综艺。电视看爱奇艺就用奇异果 TV， 享真启映画 Max 高品质视听。海外用户下载爱奇艺国际版，多语言字幕，更多独家内容抢先看。来爱奇艺投稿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二创视频赢现金奖励，韵脚碰撞，态度拉满，发弹幕见证巅峰时刻，百度一下你就知道。上百度 APP 搜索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看更多精彩内容。上百度搜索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精彩内容尽在百度百科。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。用有道词典 AI 同传，外教课堂轻松听懂，跨国会议无碍沟通。上前程无忧无忧照找好工作，祝你职场 C 位出道。上虎扑搜说唱巅峰对决2026，为你喜欢的舞台评分。